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苏苏。今天我们来看1983年的科幻电影《阴阳魔界》。超越人类的常识之外，有一个第五度空间，它介于光明与黑暗的中间地带，是一个充满了想象力的时空。这里有着许多神奇与恐怖的故事，而人们则称它为阴阳魔界。深夜的公路上，两个男人结伴而行，可用来娱乐的磁带却突然损坏，于是无聊的司机便玩起了恐怖的胆小鬼开车游戏。面对关掉的车灯，感觉到危险的搭车男不断阻止，但司机却以此为乐，这让搭车男心生不爽。他随即便提起了一个名为《阴阳魔界》的节目，节目里的内容让司机记忆犹新，他也开始谈论其中的恐怖情节。而此时搭车男提议给司机看一些真正恐怖的东西，司机好奇之下便听从了搭车男的建议，将车停在了路边。起初司机以为这只是一个有趣的玩笑，可搭车男转过身来却变成了一个怪物，公路上也随即响起了司机的惨叫声。威廉是一个愤世嫉俗的公司小职员，由于身为犹太人的同事抢走了他的晋升机会，他便满腔怒火地发表了各种种族歧视的言论。不光是犹太人，黑人与亚洲人都成为了他口中的下等人。威廉的言论随即引起了周围客人的不满，于是他愤怒地拂袖离去。可他刚走出酒吧，就发现门外的情境变得十分陌生，清冷的街道中也到处贴满了纳粹的宣传海报。就在威廉迷茫之际，一辆载着纳粹军官的吉普车缓缓停在了他面前。由于语言不通，双方立刻起了冲突，威廉也在逃跑中不幸中枪。被当成犹太人的威廉只能躲进了楼内，并闯入了一位女士的家中。可说着德语的女子随后就呼喊了警卫，威廉见状便迅速爬出了窗外。两个军官看到威廉无路可逃，竟然玩起了射击游戏。威廉也在枪击的惊吓中不幸坠楼，可他并没有摔死，而是再次进行了穿越，并被一群3K党抓了起来。眼看对方称呼自己为黑鬼，还准备吊死他，威廉便极力解释自己也是白人，但对方根本不信，惊恐的威廉只能挣脱束缚，跃入了附近的河中。可当威廉再次钻出水面时，却发现自己竟然来到了一片热带雨林。看见一群越南人持枪走过，他便偷偷躲了起来。幸运的是，美国的士兵很快出现，于是他随即向美军求助。可士兵们看到威廉后，却将他当成了敌人，还向他扔出了一颗手雷。被炸飞的威廉则再次回到了充斥着德国纳粹的街道，他也很快被贴上犹太人的标志，扔进了即将发动的火车内。可虚弱的威廉透过车厢的缝隙，竟然看到好友们正从酒吧中走出。威廉见状，随即大声呼喊，但他似乎与朋友们正处于两个世界。而此时，列车开始缓缓启动，并载着绝望的威廉与沉默的犹太人，驶向了黑暗的铁道尽头。有人说，当失去一切希望时，生命也将随之消逝。而对于住在日光谷养老院的大多数老人们而言，希望早已成为了一段回忆。养老院中的康纳一直想与家人团聚，但他的请求再次遭到了孩子们的婉拒。失落的他也只能垫着行李回到了养老院。傍晚时分，新到养老院的布伦与大家谈论起了童年的美好时光。那些仍然童心未泯的老人们脸上也立刻洋溢起了幸福的微笑。他们纷纷在布伦的号召下回忆起了童年最喜欢的游戏。眼看大家都无比喜悦，布伦便邀请众人一起重拾快乐，参与他组织的踢罐子游戏。可对无法与家人团聚的康纳而言，那些逝去的美好早已如幻梦泡影一样易碎。康纳还认为布伦这是在煽动老人们做傻事。布伦听闻并没有生气，他依旧向众人解释游戏的好处，并拿出了怀里荧光闪闪的吸罐，希望大家的愿望都能成真。深夜，布伦按照约定叫醒了愿意找回童年的老人们，他们一起下楼玩起了踢罐子游戏。而随着游戏的继续，快乐的气氛愈发的浓烈，苍老的声音也逐渐变得稚嫩起来。此时众人才发现他们竟然回到了童年，而年迈的布伦就像一个智慧的长者，看着周围的孩子们嬉戏玩闹。但很快，孩子们都聚向了布伦，除了艾吉无牵无挂，不想变老，其他人都发现自己根本放不下那些曾经的回忆。比起返老还童，他们更希望能够保持现状。布伦听闻便告诉他们，无论年岁几何，都不能丢了那颗年轻的心灵。伴着夜色，众人返回了自己的房间，他们的动静惊醒了熟睡的康纳，他难以置信地看着四周的孩子们，随即就叫醒了养老院的看护。可当两人再次返回时，看到的却是一张张熟悉的苍老容颜。而这时，唯一没有变老的艾吉突然从被子里钻了出来，他身手敏捷地跃到窗边准备离开。康纳似乎明白了什么，他祈求艾吉将自己带走，但艾吉却告诉康纳，每个人都必须接受自己的命运，逃避根本解决不了问题。说完，艾吉便离开了养老院。第二天，当温暖的阳光再次照进日光谷养老院时，所有老人都充满了活力，尤其是康纳，他就像孩子一样在院子里踢着吸罐。而完成使命的布伦则离开了日光谷，前往了另一个死气沉沉、晦暗无趣的养老院。
作为老师的海伦一直期待着人生的改变，但驾车外出的他却不幸迷路，只能前往附近的餐厅问路。在此期间，他帮助了一个被其他顾客欺负的孩子安东尼。而就在海伦倒车准备离开时，安东尼却被汽车意外撞倒。看着孩子并没有受伤，海伦便在安东尼的请求下送他回家。可在安东尼的指引下，车子却越驶越偏，最终来到了一栋别墅前。别墅的美丽让海伦忽视了屋外荒废的汽车，他毫不设防地跟着安东尼走进了屋子。此时，安东尼的叔叔与姐姐正倒在沙发上闷闷不乐地看着电视，但一听到安东尼进门的声音，他们立刻就笑脸相迎。而安东尼父母的热情程度更是让海伦受宠若惊。他本想离开，可众人却在安东尼的要求下热情地邀请海伦留下用餐。海伦盛情难却，只能留了下来。但他很快发现，走廊上一家四口的合照中，父母与一双儿女的脸部都被挖去。而在旁边的儿童房内，还有一个披头散发的女孩正看着电视。安东尼告诉海伦，这是他另一个姐姐萨拉。可海伦并没有发现，这个瞪大双眼的少女根本没有嘴。之后，在晚餐时，海伦发现家人们都很惧怕安东尼，他们战战兢兢的表现让海伦心生警觉。他赶忙起身告辞。安东尼见状，便命令叔叔变魔术以挽留海伦。可在接下来的帽子戏法中，竟然出现了动画片里的怪兽。海伦慌乱之下，准备收拾东西离开。安东尼上前阻止，却意外发现了海伦包包里的求救字条。字条上，安东尼被称为妖怪，这让安东尼大发雷霆。在查出是姐姐艾索写了字条后，安东尼便准备施以惩戒。而艾索也受够了这一切，他告诉海伦，他们根本不是安东尼的家人，安东尼真正的姐姐萨拉就在楼上，可她已经被安东尼抹去了嘴巴。他们这些人只是被安东尼骗到了这里，然后囚禁了起来。艾索的话让安东尼失去了理智，他随即就将艾索变进了电视，并让鳄鱼一口吞了艾索。海伦恐惧之下迅速逃离，可门口却是一只巨大的眼睛。安东尼则告诉海伦，他一直有许愿成真的异能，但家人们却把他当成了怪物，所以他才变走了父母，抹去了姐姐的嘴巴。接着，安东尼又将动画片中的怪物变了出来。海伦看着眼前的一切，也慢慢冷静了下来。他随即命令安东尼停止胡闹。海伦的威严似乎震慑住了安东尼，他也立刻驱散了怪物，并将其他人送回了家。此时，别墅已经消失，到处都是黑暗与混沌。海伦没有畏惧，他意识到了安东尼的孤独与无助，也知道安东尼滥用异能最终会走向失控。于是，海伦决定成为安东尼的老师，陪伴他一起成长。海伦的真挚安抚了一直肆意妄为却渴求关怀的安东尼，他随即就将海伦的汽车变了出来，而海伦则淡定地驾驶着汽车冲出了迷雾，将安东尼带出了人生的阴霾。飞机在暴雨中颠簸，患有幽闭症的约翰则躲在卫生间内，无视门外空姐的呼唤。但他最终还是吃下了药物，并在空姐们的安抚下回到了自己的座位。为了冷静下来，约翰又点燃了一根香烟，可他的举动很快就被其他乘客阻止，这让约翰无所适从。他随即看向了窗外，结果却发现机翼之上有一个人形生物，于是他迅速戴上眼镜。这次他清晰地看到了一个怪物遭到了电击，惊恐之下，约翰大声呼唤，其他乘客纷纷来到窗前查看，可他们却什么都没有看到。约翰这才意识到自己可能出现了幻觉，他随即就服下了空姐递过来的镇定剂，并关上窗板准备入睡。但刚刚看到的一幕却像噩梦一样缠绕着约翰的神智，他最终再次拉开了窗板，结果迎面扑来的正是一张怪物的脸。惊吓出声的约翰则被机组人员控制，他们也根本不相信约翰所谓的怪物破坏飞机的言论。执行机长还告诉约翰，飞机的其中一个引擎确实已经损坏，但那只是被闪电击中了而已，其他三个引擎完全可以让他们安全降落。可约翰还没有冷静下来，飞机又突然剧烈震动起来，约翰也再次看到了正在破坏机翼的怪物。眼看飞机在怪物的折腾下即将分崩离析，约翰便迅速夺下了飞安局探员的手枪，试图击毙这个突然出现的怪物。虽然舷窗的破裂让机舱内一片混乱，但被吸出窗外的约翰却继续向怪物开枪射击，怪物则灵巧地躲过了枪击，并跃到了约翰面前让他不要声张。看着不远处机场的灯光，怪物放弃了自己的行动，随后便乘风飞上了天空。飞机刚一安全着陆，约翰便被赶到的医护人员控制了起来。当然，也没人相信约翰救下飞机的壮举。可安检人员却很快发现，飞机的引擎已经受到了严重的破坏，似乎不像被电击这么简单。另一边，约翰被急救车带走，车上的司机还为他播放了一曲熟悉的乡村音乐。接着，司机又询问约翰要不要看一些真正恐怖的东西，而这名司机的脸竟然与变成怪物的搭车男一模一样。好了，今天的解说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别忘了点赞评论，我们明天再见。